接下来我们要颁的奖，没那么快了，没那么快了。我们可以先来一个你最经典的，大家要听吗？要我说一句老的标语：中国人怕鬼，怕鬼，怕鬼。西洋人怕鬼，全世界的人都怕鬼啊！耶！就这样。不过这段话不是我讲的，是我在做广播节目的时候，有一位导播教我说的。他说：“你说了很多话都不能变成标语，只有我教你的这段话才是标准的。所以这段话我要说明，不要把他的语音的发言权取消。而且我很怀念他，很尊重他，让这几句话变成我的商标。谢谢。”爷爷，你有没有 freestyle？ 没有了，没有了。接下来，我们可以来看一下入围的。接下来我们要颁的是什么呢？就是音效奖。入围的有音效奖，入围的有各位旅客 Eddie 罗晨宇，世界知识家，内政部警政署警察广播电台。柏林、尹杰峰、宋家谦、唐桃、陈玉豪、邹杰龙，健康也上瘾，内政部警政署警察广播电台。徐静辉、杨子轩、谢祥士，大树下听故事，大树下广播电台股份有限公司。吴昆龙、许纯清、蔡怡文，生活缤纷乐台湾故事厅，正声广播股份有限公司高雄广播电台。精彩丰富。陈兆荣 ，RTI 黄金剧场，财团法人中央广播电台。来到这陌生的他乡。恭喜以上入围的、得奖的。音效奖得奖的是吴昆龙、许纯清、蔡怡文，生活缤纷乐台湾故事厅，正声广播股份有限公司，高雄广播电台。恭喜！音效让故事的情境感丰富饱满且细腻，将爱情与音乐制作出身临其境的效果。使用音效的数量庞大，却不喧宾夺主，适切的帮助戏剧发展，完美呈现轰云多跃作用。这个下面一个是气化。还没，爷爷，还有一位没有拿到奖项，可以颁给他吗？谢谢。让他们讲一下得奖感言。请他们讲一讲得奖的感言。谢谢正声广播电台高雄台，就是提供这样的平台，然后能够让我们可以跟他们一起互相的切磋跟交流。杨台长，谢谢你。真的非常谢谢正声高雄台，台长给我们这样一个机会，还有平台可以做一个很好的交流。但是
我想这样的异业结盟是非常好、很棒的一个结合。我也希望未来的广播会有更好的发展。我们在音效上能够在精益求精，然后当然是要感谢我们的音效大师吴坤龙先生，他今天没有来。然后今天我们想听到最真实的音效，就是你们的掌声，麻烦你们了。谢谢正声高雄台给我们这样的一个机会，然后谢谢跟我们一起努力打拼的昆龙老师、Ferry、纯青、朱姐还有谢红，谢谢你们，谢谢。恭喜！好。接下来，让我们看看企划编撰奖入围的有。企划编撰奖入围的有小猪姐姐施贤琴、塞恩斯游乐园、国立教育广播电台。朋友大家好，少年季节蔡怡颖、钱志伟、唐尼、吴文长、张静、张维斌，少年超优秀，国立教育广播电台。高美瑜，台湾名角唱京戏。财团法人中央广播电台，名角新秀一次掌握。詹婉如、戴生峰，21点听台湾，财团法人中央广播电台。出国深造。刘玛丽，玛丽音乐沙龙，竹科广播股份有限公司。来结束啊，这个就是绘本的音乐上面的一个特色。OK。接下来，刚刚没有听到吗？企划编撰奖得奖的是季节蔡怡颖、钱志伟、唐尼、吴文长、张静、张维斌。节目是少年超优秀。少年国立教育广播电台，恭喜！制作用心，可知投入了相当大的人力物力，关怀并鼓励青少年展现自我，创意极佳，值得肯定。在2位鬼才的面前，我们这边有一个鬼才制作人张静先生，他在2008年的时候企划了这个非常有创意的好节目。当然，这个节目超级难做，好，但是要谢谢教育广播电台给予我们大力的支持，还有每一位帮助过我们节目的人。当然呢，也要谢谢2008年的时候给我们机会的敏君主任、素媛主任，谢谢你们。谢谢教育广播电台。我要跟张静、唐尼还有季杰分享这个奖，然后要跟我太太胡北珍还有爸爸妈妈分享这个奖。所以我要谢谢宝岛新生的静贤，我跟你做广播，我学会了人情味，对我写脚本很有帮助。谢谢宝岛新生，谢谢。我们真的是听司马中原爷爷的节目长大的。我也是。我从事广播工作20年的时间。我也是。然后呢，这是我的第10座广播金钟奖。刚刚不小心拿了第11座。你超速。是。我相信我还可以再爱广播20年。我也是。在这边呢，我要谢谢教育广播电台给我们得奖的机会。谢谢教育电台。也要谢谢让我可以成长茁壮的警察广播电台。谢谢警广。最后还要谢谢所有的广播电台，让广播人能够有自由飞翔的天空。谢谢你们。谢谢大家。